哎，不是，九哥来了。哦，来，九哥，九哥，九哥，哎，九哥怎么了？快说，快说，怎么样了？大哥没有去吗？弟兄们，大哥已经走了。他临行前吩咐，各务厅暂时关闭，所有弟兄立刻行动起来，保护各务厅和人员的安全。齐彪，九哥，你那八个兄弟，把守各务厅的各个出口，记住，房顶、平台上都要站人。是是，好。文正桥和涂阿明，对，领四名兄弟。 在舞厅内，昼夜巡视，任何人不得外出。是。是。是。九哥，橘子姐，请你到她房里去一趟。好。进来。 橘子，你找我？这怎么了？想要我吗？你说什么？ 想要我吗？你开什么玩笑？你快放手！你干什么？你这是？你要干什么？车钥匙。什么？车钥匙。你要车钥匙干什么？这不是你该关心的事情。不要以为我不敢开枪。快把车钥匙拿出来！ 大哥吩咐，任何人不得外出。我例外。橘子，你听我说，我知道你要去帮助大哥，但你相信我，你帮不了他，只能给他添乱。你给我住嘴！橘子，橘子。 八点整，我一向准时。虽然我想到你会来，但真正见到你，仍然感到很震惊。震惊？为什么？你应该能想到这里边有什么。当然。但你还是来了。这不正是你们想看到的吗？ 我不来，你的老板岂不是会很失望？我想说的并不是这个。那你想说什么？虽然我并不了解你，但至少有一点可以肯定，你不是个会去送死的人，否则也不会活到现在。我在想，是不是我们露出了什么破绽，所以你才赶来？ 也许我领来了共产党，只有这一点我不相信。你是个聪明人，我是一个人来的。
我知道，正是这一点令我觉得奇怪，而且你似乎很镇定，为什么？不是我想来的，是你们让我来的。难道我们两个要站在这里聊一晚上吗？啊，请进吧。难道不应该在里边等着吗？老总，他不能带着武器进去。那你想怎么样？让他交出武器。你要是能的话，自己跟他说吧。交出随身的武器。你可真幽默。怎么，你不肯？你的手下似乎都很幽默。我再说一遍，交出武器。你觉着我会听你的话？哼，可真够奇呀，他们是不是都专门练过？现在你学会听话了。你脸上的伤似乎还没好啊。哼，是啊，恐怕你是等不到他痊愈了。哦，是。哼，举起手来。不用那么麻烦，我自己来。了不起呀、啊！我早就警告过他了，你不好惹。可是他们都不信呢。我不但能够看到你的伤口痊愈，还可以在你的脑袋上再添个窟窿。别！别什么？算是求饶吗？我回答。让你的手下把枪放在地上，面对墙蹲好。大家把枪放在地上，面冲墙蹲好。嗯，你们他妈混蛋，没听到我说话吗？嗯，这样行了吧？看起来你要换一支枪了。嗯，你可真是个难缠的人，换了我绝对不会招惹你。你不也一样吗？继续吧。好。是想请我洗澡，边洗边聊吧。你可真是个幽默的人，说实话，我非常喜欢你。彼此彼此。能够告诉我为什么要在澡堂见面吗？啊，是我们社长选的地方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他想见我，又不想让我看到他，因此
才选择了这样一个雾气腾腾的地方。嗯，你怎么知道？我说对了吗？嗯，准确的判断。不，除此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原因。这就是另外一个原因。有的时候，我真不知道你是人是鬼。很多年前，我曾经有个绰号，叫半人半鬼。你怎么知道那窗户后边藏着枪手？只要有人用枪对着我，不管距离有多远，我都能够感觉到。我想你也是这样的。也许吧。好了，这没什么大惊小怪，现在可以请你的社长出来。香烟往上升，三老四少坐堂中，弟子上香把足请，迎来祖师攀前翁。二炉香烟举在空，三老四少喜盈盈，祖师迎来上边坐，弟子上香把礼行。在下在家姓陈，出外姓潘，头顶大字，脚蹬万字，怀抱通字。在下在家姓燕，出外姓潘，头顶通字，脚蹬万字，怀抱物字。原来是物字辈的小兄弟啊，天下青帮是一家，这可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啊。我还真不知道现在的滨海除了黄金荣黄老头子外，竟然还有通字辈的大哥健在。贵师何人呢？子不言父名，师父他老人家姓金名九龄。哦，金九，金九龄是你老头子？正是。那你一定知道你的老太爷是谁吧？老太爷他老人家姓王名德林。嗯，我的老头子姓王名德章，也是大字辈，是德林老太爷的亲弟弟。我与你师父金九龄是磕头的把兄弟。这个我倒是第一次听说。哦，看起来你和金老头子并不太亲呐。师父广开山门，门徒众多，我只是个最不成器的。您早年入伍离开师门，直到一年前才回到滨海。不知老弟在哪支队伍高就啊？新六军十四师特务营，在东北被共军打散了，我便逃了回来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不知老弟能不能看在愚兄的薄面，归还小都会歌舞厅？阁下是通字辈的大哥，按位分，我应该尊女生老头子。既非同门，又结有梁子，小弟便以大哥相称了。当然可以。陈大哥，你是帮会中的老人，青帮弟兄们讲的就是忠孝节义，出门在外以义字为先，小弟说得不错吧？不错。小弟自东北逃回滨海，衣食无周，因此便召集了一帮弟兄，
在65号弄堂里开了家小赌场，聊以糊口。为怕引起纠纷，小弟严厉约束手下兄弟，绝不能够惹是生非。在赌场中遇到落魄的帮中兄弟，也是极力周济，按帮规说道理，小弟做的可以说是无可挑剔。可没想到就这么个破赌场，竟然被小都会歌舞厅老板马志成看上。他屡屡派人前来扎大国砸场子，我手下弟兄九头前去见他，请他看在同为青帮兄弟的份上网开一面，容我们过活。可姓马的却是蛮不讲理，竟暗下毒手，想要杀死小弟和手下的弟兄，眼谋忍无可忍，这才出手反击。哎呀，燕老弟，马志成是小辈儿，不懂得事体，不要与他一般见识。你先归还舞厅，我一定叫他给你磕头赔罪。陈大哥这句话如果在马志成挑衅之前说出来，就不会有后面发生的事情了。只可惜现在出事了，你这样轻描淡写的一句话就想把梁子接过去，也太不把燕某放在眼里了吧。那老弟的意思是？不是我想见你，是你要见我。这话应该由我来问你才对吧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你只要将小都会舞厅归还给我，至于那些金条银元，就当为兄送给老弟的啊。从今之后我们井水不犯河水。哼，陈大哥在跟我开玩笑吧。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而今九号赌场被共产党封了，小弟将舞厅归还给你之后，要去何处栖身呢？这，哎呀，这就是老弟自己的事情了。你拿了那么多金条银元，当然可以到别处经营些其他的生意了啊。也就是说，燕某被赶出南江路，这话说出去可不太好听啊。我姓燕的再损，也不能栽在马志成这种王八蛋的手里。人有脸，树有皮，陈大哥，你不能让小弟今后出门没脸见人呢。哎呀，话不要讲得那么难听嘛。啊，放心，只要你归还舞厅，其他的都好商量。嗯啊，陈大哥，小弟尊你是青帮的前辈大哥，这才以礼相待，你也应该拿弟兄们当回事儿才对。这么顺口敷衍，不觉得嘴冷吗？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好商量？嗯，如果事情真的好商量，你们会绑架我的朋友吗？好了，别来这套假惺惺了。我曾经对手下的弟兄们说过一句话，现在可以把它送给你。我付出代价得到的东西，如果有人想拿走，就要付出比我高100倍的代价。哼，好大的口气。燕老弟，我与你好言商量，你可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不瞒你说，这座小楼里埋伏了几十名枪手，你恐怕是进得出不得。这算是威胁？不，应该说是劝说。刚刚杜马说过一句话，不知道你想过没？哦，什么话？为什么我明知有埋伏还会来这里见你？
有意思，我倒想听一听。因为我手上有一样东西，是你们一直想要得到的。哦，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那究竟是什么。一个黑色的皮箱，里边放着两块铸铝模板。这东西现在哪里？当然在我手中。你想要什么？于如萍不也在你们手上？先见一见于如萍。那我要先看看模板。社长，一手交人，一手交货。好啊，我喊一二三，你交箱子，我交人。好。一、二、三。连你对他都那么忌惮，这个人实在难缠。社长，是非之地不可久留啊，快走吧。嗯，摇钱树和苏鹏都准备好了。放心吧，一切按计划进行。走走。哎，枪声停了，姓简的肯定被打死了。我觉得也是。箱子怎么会爆炸呢？箱子不会爆炸，是我在里边放了炸弹。你还好吗？Thank you.
小戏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待会儿炸弹一响，你马上跑到对面搓澡台旁的矮墙后藏起来。 出去看看，出去看看！打！快跳！叫人给咱们跑！
手雷。陆平，快把他拖在矮墙后。谢谢你，娘，还好，我很好，橘子。现在你相信我可以为你死了吗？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你。橘子，橘子。橘子，他不行了，还有呼吸，得马上抢救，走，离开这里。怎么办？这道门进休息室，然后绕到大门前。好，走。休息室里至少有三支枪对着我们。在哪儿？我怎么看不到？这些人的名字叫狙击手，隐藏自己是他们最大的本领。虽然现在我还无法说出具体位置，但却能够清楚地感觉到他们就在这间屋里。现在该怎么办？我能相信你吗？这什么意思？能相信你吗？当然可以。这枪你拿着，带着橘子躲到柜子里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不要出来。好。
休息室里至少有3到4个狙击点，上面有鸟巢监视，因此卡住了室内的各个方位，我们只要露头就会没命。只下看